我们一起睡猫觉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你脸上宋一平，你说我们俩要是分手了的话，那谁来照顾肉松啊？是不是我打到现在不高兴？我可要好好回答。都听你的，如果你想养，就放在你那儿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两个会分手了？不用睡觉了你。我。鸡毛都瞧不起无论我。女朋友问什么问题，都要回答不会分手。哎，宋一平，你说我们俩要是分手了的话，你会不会把你的游戏机送给我啊？又想考验我，翻盘的机会来了。今天一定要睡在床上，绝对不可能再睡厕所。我们不会分手。宋一平，我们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你连个游戏机你都舍不得送给我，滚！我操，又大意了。